玉图背上相机，牵上小号传送到圣岛，飞到污染水池把自己搞黑。小号去篝火点亮，然后喝一个璀璨之星魔法，牵小号飞到瀑布位置，让小号先站上去定位。人物在这里掏出相机，中间变焦，关上放大相机视角，固定相机机位。俩人同时点手画动作拍照，打开醒陀，按教程顺序调色。最近也是有越来越多萌新入坑，如果不想重新干这些物品，看看一手游吧，里面有各种各样绝版物品，高质量号，另外还有其他热门游戏。有老玩家想知道自己账号价值的，也可以去估下看看。贴纸搜索云找到这个。